So kita 基本上是一个 community 和一个 platform 来让我们遇到的人可以为自己、为别人和为环境做到更多。我是在4年前的时候去到美国读书，然后我在的地方是西雅图，算是其中一个 greener city in 整个美国。第一个星期的 assignment， 老师要我们拿着一个垃圾袋，然后去收集我们的垃圾。一个礼拜有三堂课，进到班上都要带着这个垃圾去，然后回到家去哪里，去到什么地方，搭巴士也好，走路也好，都是要拿着这个垃圾袋。很大的一个启发啦，就是说原来每个人不知不觉都一直在制造垃圾，那我们对于地球的一个负担，那又是多大这样子？所以当时候是被那个文化跟那边的人的那些举动是影响我们啦。那长期下来就是变成了一个习惯，所以但是就是有一个问题是我们一回到马来西亚环境就打回原形啊，就是垃圾就是一堆放在一起这样子，然后就也没有什么要怎样去做一些green 的一些 action 这样子。所以我们在想，这个在马来西亚为什么我们没有那种氛围去做为环境做多一点点？所以我们两个就觉得，可能可以在这方面做一点努力咯，可能是帮到人家，最主要是做到一个鼓励先。然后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可能创造一个新的文化，给予马来西亚人或者是我们身边的朋友。我一开始也是觉得，可能马来西亚人没有那种 awareness， 但是我后来发觉到，其实马来西亚对于所谓环保、垃圾制造，还是在 sustainability 这一个了解，其实是有了，只是我们发觉到，极大部分人知道。aware， 但是他们没有去做东西，他们没有去 take action， 或者是他们没有做应该要做的。大部分年轻人是 care about 这个事情，但是他们没有去做。他们不是不懂得要做什么，他们是不敢去做，因为他们觉得如果我一个人去做这个事情很奇怪，本来大家都没有在做嘛。那如果我一个人做的话，我好像怪胎这样。Sustainability 传统的定义就是要把地球的资源有办法的延续、持续 ，so that 下一代的人还可以享用啦。可是可能人家对于 sustainability 的定义就停留在那边。另外一个看法啦，对于 sustainability 是在怎么样自己 sustainability 对于自己是什么？对于一个人，就是单独看到一个人是什么意思？就是那一个人。精神上 sustainable 嘛，他可以延续下去嘛，他健康嘛，他开心嘛，他过得好嘛，这些东西是很重要。为什么？因为如果一个人的心灵不对，心灵不好，他可能反而会消耗更多资源，可能他会很自私的觉得我就是这样啊，我就是要用啊，你能怎么办？如果一个人是心灵上、身体上，还有思想上是很有 sustainable 的，还是他是把 sustainability 用在他自己身上的话，那可能这个人的想法是，我觉得我要做多一点，我觉得可能不要那么自私，我让后代人用，我让没有的人用，说换一个方式来。得到这个更多，不是以资源上的定义来觉得我要更多、而可能是在于服务给别人。讲到最后 ，sustainability 其实不是要救地球，是要救人类。因为如果地球毁掉了，人类就没有家了。所以我们做的这一切其实是要救自己。不要把 sustainability 看成是一个不可能，还是你需要成为一个谁才可以做的事情。它本来就不是，它本来就是很简单的一个选择。我现在可以选择害怕、等，
或我可以选择开始 inspire 别人 lead， 这也是选择。你不做，你等别人，别人也是在等你，那倒不如你开始，倒不如我们一起开始。那至少世界就因为我们的开始，就改变了一点点，好了一点点。那如果每个人都开始，每个人都做一点点，那其实是蛮不错啦。所以一开始要做这个 environmental sustainability 的时候，自己内心是很多的害怕跟很多的质疑，就是我到底要做这个吗 ？even though 我的其实内心是那个声音告诉我这个是需要做的，是我必须去做，但是就是外在很多的声音会让到你很想放弃，还是甚至不敢开始，甚至就会在想，这个东西到底能赚到钱吗？这我的父母会怎么想？那他们会不会为我做这件事情而感到骄傲？然后就会听到身边很多的声音是要我去外面打工先，要去拿经验先，还是去做我自己专业的工作，而不是直接一出社会毕业过出社会就是做这件事情。但是我自己内心看到的是，这东西我马上需要做了，我不能再等了。就是我决定要做这个，是因为我自己很清楚知道我是谁啦。那我在这个世界上，我想要成为一个怎样的人，我想要做一些什么。然后就是我觉得这个问题是很值得去探讨的。就是你每次你都要不停地反问自己，你今天想成为怎样的人？你今天想要为这个世界做些什么？然后你到底是谁啦？很多时候，如果你没有去一直反问自己的时候，你会被外在的声音淹没自己内心的声音啊，然后你就没有那个勇气想做，然后这个东西就只会是你曾经想过的一个事情。但是后来是很感谢身边人都有尝试去明白、去理解，因为我觉得这个那种。你有要去理解一个人，去明白一个人的这种心啊，很重要，很重要。因为做 environmental sustainability 有一点不符合这个 norm 啊，有一点反那个 norm， 所以得到别人的理解跟赞同，甚至是支持是很重要啊。所以当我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，我也会学到说要如何多一点去鼓励身边的人。如果他们害怕、他们不敢做的话，真的其实就是要一个开始而已。那你一开始了，你就可以，就是你会有更大的动力一直做下去。所以我其实也是很感谢 Sean，陪我一起做这件事情啊。因为如果其实没有他的话，我相信我没有勇气去 start 啦。我会肯定是跟着社会的一个脚步，就是去打份工就好了这样子。我做这些 sustainability 的 action 之后，我是觉得就是，除了不要给环境造成更多的负担，也是自己想到的是，生活当中不要留首尾给人家啦，就是每买一样东西，用一个东西都会是一个垃圾的话，那是一个首尾来的。其实就是有人要去扫，有人要去丢，有人要去处理那个垃圾。那我如果有办法以我的身上去减少的话，那是会让这个环境更好啊。曾经有看过一个 quote 是讲说，如果每个人都会把自己庭院的垃圾扫干净，还是就是自己门前的垃圾扫好的话，那这个世界会很干净啊，这样子。所以是希望自己可以通过自己的小小行动去做到，而且这些所谓的小小的东西，其实加起来是很大的啦。就不要去小看这些，因为如果你连这个小小的动作都没有做的话，就什么都没有啊，这样子。So sustainability 其实是充满可能性的啦，就是如果你有去尝试的话，那除了你自己可以感受到一些新的可能性以外，可能有一些新的启发，或者是你在你生活里面有一点改变之外呢，你也是可以给到别人，甚至整个世界你身边的环境新的可能性。那他们是可能是因为你的开始，你的尝试而得到一种鼓励，
跟一种新的启发，而导致他们去尝试。所以其实 sustainability 到最后就是要不断的延续这个可能性啦。And 我觉得这个可能性唯有从我们身上每一个人去开始才会有的。所以我们最后想要鼓励大家的就是开始吧 ，start somewhere and 不用担心，不用害怕，因为这个路上面这个过程里面你并不孤单，我们全部人都是跟你一起走的，一起 start 的，加油！